说事业的苦水，聊聊家庭的经验。男人啊，人生的种种，靠我们一起取暖分享吧。Brothers， 梦想收藏电玩，想讲什么我们都懂。一起走，找寻我们男人的生存之道。有苦男人窝 ，Homies， Let's talk and chill。兄弟啊，我罩你 ，You will be alright。欢迎回来，优福男人窝。现在进行的是兄弟我罩你。今天的兄弟呢，我们邀请到的是彰化秀传医院的皮肤科黄新伟医师来节目当中，非常欢迎黄医师。你好，丹尼，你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啊，黄医师之前我们碰面是就是请医师来帮我们做医美的这个疗程啊，真的是最近也应该约了哈。是，太久没做，其实我们男性的皮肤也是会慢慢的。垂垂老矣，是男生也可以固定做保养，是吧？是，你知道我现在有多少旁边那种也是四十几岁的爸爸，开始对自己的美感哦，是越来越注重。我说你们又不是韩星系列，可是发现呢，哎，真的让自己变得越好像皮肤越好，好像年轻起来，他们这自信心也会增加。是，没错，没错。是，所以现在的男性比例会更增加吗？在做医美，增加两三成了。哦、OK， 那当然呢，在皮肤科不只是医美啊，是还是有些就是皮肤相关的一些问题专业这样子。我们今天呢有一些听众朋友们就是有关于自己的这个皮肤科上面的问题，我们就请这个黄医师来帮我们做一些解答。好，没问题。来，第一题我们来问到的是来自于宜兰的王先生，他说最近发现脚底和脚趾缝出现一点一点的红红疹子，是香港脚吗？可是不会痒呢。那他们说一般香港脚不是都会很痒吗？香港脚的确是会痒，然后痒是一个主要的症状。是、嗯嗯。那当然也有一些香港脚，一些分类、一些类型的香港脚是不会痒。是是是。比如说是厚皮型的，或者是干燥角化型的香港脚是不会痒。哦，是是是是。那如果以王先生提到说他的脚底跟脚趾缝出现一点点红红的疹子，这的确有可能是香港脚。所以初期的症状、哦、初期是是是，对，那当然还有其他的皮肤病有可能会有这样的表现，比如说我们看、常听到汗疱湿疹，它也可能会在脚趾缝或者是脚底的地方出现这些红红的疹子，甚至起水泡。那问题是疹子或是水泡呢，这个在香港脚或者是汗疱湿疹都可以是共通的症状。嗯，所以说我们还是会建议民众，如果有这样的问题，还是要寻求专业的皮肤科医师做一个临床的诊治。对啊，因为这种特征出来之后，你自己 Google 好像也，就像您刚刚讲，你可能会自己误导自己。是 是, 是，那还是要去医院去做一些治疗，或者是专业的看诊这样子。是，因为汗疱湿疹跟香港脚的治疗呢、完全是不同的方向的治疗。其中一方面治疗汗疱疹湿疹的药膏是以类固醇为主，那如果类固醇插在香港脚上面呢，有可能会让香港脚更恶化。哦，真的、哦？对，所以不能乱插就对了。是是是。那有很多人像我周边的朋友，或者是像我自己如果有脚底痒，我真的就会说好，我们去看那个广告常常在打的那种成药，然后就去买了，买来擦，然后擦的时候隔天好像就不痒了，就算了。是，这样是不对的观念。哦，不好意思，不建议，买成药来做自行的治疗这样子。是是是，还是希望说带有一个确定的诊断之下、然后来做一个正确的治疗辅助嘛，对对，才是比较好的。所以这个如果说有相关的问题啊，那我觉得还是要去跟医师来去做一些讨论，然后针对于你正确的一些病情，对，然后来去做相关的治疗，反而是正确的。是，好的，依然王先生提到了哈。再来呢，我们来注意的是新庄的苏小姐，她说前天跟朋友去海边玩晒伤了，回家发现有一小块类似烫伤的伤口，是因为被太阳晒到烫伤吗？我们不会说太阳是晒到烫伤了，应该是说是晒伤啊。那或许是说在这个太阳过度曝晒的地方呢，皮肤没有如果做好适当的防晒措施，比如说没有擦防晒乳，对对对的话，那个地方的确会有可能会造成很严重的晒伤。对，那晒伤之后呢，它会慢慢会有一些色素沉淀。OK， 对，所以就会看起来黑黑的，似乎是被跟烫伤过的那个伤口的确是有点类似。那还有一个可能就是说，会不会说是我们这位苏小姐在去沙滩的前几天是否有做过一些比如说剥这个柠檬皮，她被柠檬皮上面的油给喷到了。那这样没有洗干净的话，再去做一个太阳的曝晒呢，我们这个叫做光化学反应，
那就会使它这个被柠檬皮上面的油啊，柠檬油喷到地方呢，有可能会产生色素沉淀，那也有可能更看起来黑黑的。对对对。哎呦，那早期不是那时候很流行晒黑，就用柠檬皮来去涂全身就好？那应该是一种叫做辅助的那个辅晒剂啦，应该跟这个不一样。我们这种是因为发炎过后的色素沉淀，那就不太对了，對對對，那就不太一样。是因为像很多人就去晒太阳，然后就觉得说应该涂那个防晒油。是，那市售的防晒油其实也很多种，是大家都在讲系数。我觉得很多的一些人，他们可能还不太懂什么叫做系数，能不能请这个医师帮我们解释一下？可以啊。我们其实如果拿到一罐防晒油，你可以仔细看一下外面的包装，他一定会给你写 SPF 多少，比如说 SPF 15、SPF 30或是 SPF 50。那这个 SPF 呢，是特别针对我们的UVB。就是紫外线里面我们有分 UVA 跟 UVB， OK，它是特别针对 UVB 去做一个防护。哦，那 UVB 来防护来说，以 SPF 这个防晒系数来说呢，只要是 SPF 30，基本上对我们一般日常生活就足够了。是，那如果你要去沙滩做一些户外比较长时间的活动，就会建议涂到 SPF 50。50这样子，这个是那如果30跟50是比较常用，为什么还有 PA 那个10的？那个就是给一些室内不是很长时间外出的人，但是他又希望兼顾到美白的效果，他不希望太多的紫外线伤害的人。室内也会吗？室内也会，因为我们的刚刚讲到是 UVA 跟 UVB 嘛，对， UVA 容易穿过玻璃会进到室内。哎呦，是，所以在即使在室内，尤其是如果他的办公室是有那种大型落地窗，是对对对，很多玻璃的这个组成的话，UVA 还是会透过这个玻璃，所以不是开了冷气你不会热就没事这样子。是，当然。哦，难怪我以前在那个什么国外上课都会开车嘛。是。然后你知道吗？我只要上学是往南开，是，然后太阳就会晒我的开车的这一边，左脸，左脸。然后呢，我回来呢是下山，然后呢也是左脸，是。所以我妈看到我说：“哎呦，怎么一边黑一边白？”所以我们会看到说，长时间开车的人呢，他的左边的脸以及左边的手臂都会特别的黑，哇！对，那出现老人斑也容易出现在左侧，惨了。是，所以这要特别注意，就是要防晒要抓住正确的这样子。对，那你要很多人就会讲说，那防晒还是要做一些，比方说防水啊什么之类的。像防晒通常现在都会设计成防水吧？对，很多厂牌现在都有比较进阶的，就是有防水的功能。嗯，对，如果需要去海滩啊，或者是游泳池啊，他们都会有加入这个防水的功能。小朋友也要涂吗？对，小朋友也要涂。不过小朋友会建议以物理性防晒为主。物理性防晒。对，我们防晒有分化学性防晒跟物理性防晒。哦。那化学性防晒剂就是说它的防晒剂会跟我们的这个，它是属于一种化学成分，会跟我们这个紫外线起一些化学反应，去把这个紫外线给中和掉。对，那物理性防晒就纯粹是以一个反射的作用。哦，比如说以氧化锌为主的这个防晒剂为主，那它主要只是把这个紫外线给反射回去。哦，对，就比较不会起一些化学作用，对我们小朋友的皮肤是比较好一点的。对 ，OK， 那所以苏小姐，如果说你发现有烫伤的事情，然后是你没有涂防晒油，或者是有涂防晒那个地方刚好没有去用到，我觉得还是要去给医师诊断一下，是，免得他有恶化的一个情况。是，好，那最后有一题我们来问的是中和的林先生，他有问霉菌可以透过接触传染，这个是正确的哈。对，好，他说如果我跟有灰指甲的人握手，有没有可能被传染呢？霉菌透过接触传染这一点并没有错，不过需要长时间的接触。哦，长时间接触。对，所以说同住的家人是最容易这样接触传染来传染过来的。是，对，所以这个林先生提到说，如果跟有灰指甲的人握手，基本上这种短时间握手比较不会传染，但前提是你不能一直跟有灰指甲的人一直在握手，那当然就有可能的。OK， 那通，因为我觉得有些男性啊，如果灰指甲或者香港脚，是，他们就会那种手很贱，你知道吗？就一直抠，然后一直抠，然后隔天可能没有什么洗手，就跟人家去接触啊，打球就要 high five 啊，对不对？是，这种东西其实短时间是不会被传染到的，对不对？短时间不会。但是如果呢，你必须要跟他做一些比较亲密的一些动作，比如说常常需要拥抱，或是甚至跟他，男生喜欢脱光上身嘛，一起去打个篮球，身体靠着身体，在防守三对三斗牛，防守就是身体贴着身体，就打个一下午，对，是，那就有可能会被传染到。那这样一讲起来，我记得您之前有提过，就是说当兵的就很容易被传染，是没错，因为我们的当兵的时候袜子都一起洗。
那甚至洗澡用共用澡堂，大家都赤着脚在上面踩来踩去。袜子一起洗，如果说有香港脚袜子，然后跟其他袜子一起洗，它是会有可能散播。对对对，会散播。所以你这一整排的全是这样子，是没错，这样子吗？是没错。哇，那虽然不能说业绩增加，但是这个其实很辛苦的事情，需要预防。是需要预防。所以说，如果家人如果有人有香港脚这方面的毛病的话，我们都会建议说衣袜都要一起分开洗。OK。那这个呢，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应该跟国军来做一个诊断，是我们把那些害虫抓出来，至少你们退伍之前不会有太多的问题。好的，这个中和的林先生，短时间内呢是不会传染，但是你要跟你朋友讲说你要好好注意你的这个 hygiene 啊。好的，非常谢谢这个黄医师今天来节目当中，谢谢。那已经进入到尾声，谢谢大家收听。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呢，可以上我们的粉丝团优福男人窝，想要了解更多的资讯，或者是有希望我们访问谁的话呢，可以留言给我们哦。谢谢黄医师今天的节目当中，谢谢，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